安安，探探啊，你怎么我一开台就把我的笔丢下去？现在呢？有声音了吗？喂喂喂喂，听得到声音吗？谢谢 Cool Max， 安安安安，安安安安，今天开始没有，因为。觉得要来打一下黑暗灵魂，不然一个礼拜没打就有磁性的声音。安安安安，谢谢肯特基。明天面试新工作，加油，你可以的，相信自己。夜夜今天有黑魂，晚一点，我要先唱个歌。心灵导师的声音，但我没有什么存货可以讲那个，你知道吗？我够大，体悟心灵祥和，破。边唱边玩呢、啊？不可能，好有磁性哦！我想哭。那个深夜的感性 DJ 到底都在讲什么？谢谢汤桑，来哥晚上好，晚上好。用这个声音讲一些干话。哎哎，我够大。晚上好，屎尿屁，突然想不到，破坏形象，不会啦。哟唱歌。唱一下就我要控制时间，我十二点以前要开始打游戏。谢谢小二。应该很多人问过你背景音乐，但我不知道。但搜寻什么会找得到呢？感觉这个背景音乐很疗愈。我来帮一下。我奶爸。他什么都知道。我看看哦。你的女朋友新歌啊，没事，纯推不下。你每次都你很好认，好不好？不用一直改你的昵称啊。探探呢、啊？探探呢、啊？你就不能不要进去吗？你到底要干嘛？你到底要干嘛？哎呀！哎呀！这样进不去了吧？进不去了吧？你会被恶意吗？不会吧？
要对自己有信心。哦，有人被 ban 了。哦，有人违反台规，被调了吧？八七八七八七。你们是当 Siri 在用是吗？是吗？是否？直到你很快有了新恋情，我有点嫉妒，有些安心。关上一扇门，转身就能推开另一扇门，走进去，那就是在下一个秋天来临，如去年同样月圆之际，有人陪。开始想调整自己，只是谁能帮帮我闭上眼睛，不看见你？我也想忘了你，在秋天来临之前，不再想你。谢谢 QR Sniper
Sniper AI Ball，我边看了 AI Ball 边念着 QR Sniper， 谢谢 QR Sniper。可恶，你的抖音好猛，放心去抖就可以抖了。来哥晚上好，我被三二了。怎么会这样？谢谢 Kata Demos XC。来哥说的对，我是 Sniper， 没有啦，你是 Sniper 啦，还好吗你？你要怎么办？如果我真的录了有布的大十岁胸口，你要录哦，你真的要录哦，你要录我的 key 吗？越往还香。嗯，88888，我好久好久没有新恋情。丢啊！你不是说你没空窗啊？阿纯，谢谢阿生仔，好，谢谢阿纯。有些学校是21，有些学校是32啊，应该会先转学。好哦，快逃！干路啊，谁怕谁？但是你要唱完，而且不能笑，很难呢、欸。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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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头有点痛，没事没事，日子总会过下去的，加油加油，没事没事。我自己都会笑场，你有办法录完再说啦。那个很难笑，很难不笑吧？三月，我超卡痰呢、欸。我从这次感冒好之后，我就非常的卡痰呢、欸。不知道为什么，不知道为什么，我变得很主动。哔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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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宁宁的风。三月。我们用心交换爱情而寂寞，我们一起因为爱情辛苦着。八九美女朋友打 DS 三，加油，拜不拜不。你干嘛学别人啊？你怎么可以学老师拜不呢？啊，今天礼拜三，听来歌台平静一下心灵，加油，你可以的。分钟之后就要天亮。
唱完啦，明天期末，加油！虽然我晚一点就开始打游戏了，不过恋与制作人，好，我查。每次听你唱歌还是觉得超猛，还好啦，哈哈。爱心盆是不是有进化过？没有啊。还是我自己画的那个啊，烂烂的净化喷。刚好像没有好久没有去 KTV 唱歌，去啊就去啊，爽什么？没有啊，我想说我每次都谦虚，那是不是偶尔有一次就是那个啊，自满一次吧？反正，感谢莱格之前陪我聊城市，已经找到工作当社畜了。来抖个莱格晚安。恭喜，晚安，晚安，快休息吧，谢谢霍霍霍。我刚会太大声吗？心上用力的。
是说什么都不能放，我不挣扎，反正我我 VS 没关掉就跑来干嘛啦？没关系啊，谢谢 A900402。不好意思，请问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叫《人质》，是张惠妹的歌。什么东西越来越厉害？你说 KTV 哦？刚音量是5.5吗？今天地震，大屯变活火山的事情好可怕。住在外圈人这么多，是不是要先给你什么才喜怒？可是我今天后来看听新闻，好像不关我的事诶，他们说那个只是菲律宾板块什么狗屁的，菲律宾板块做了一点事情，所以不关我的事，这不在我的管辖范围里面诶。听着 Leggy 的声音，炼钢比较舒服。哦，谢谢谢谢。刚刚音量是4:5，5:5，我觉得 BGM 还是高一点。是哦，那我等下再调小声一点。他国失误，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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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关我的事。三婶觉得委屈。你们要是想献祭给我的话，就献上一个穿西装很好看的男生给我吧。强人所难 ，OK，很会掉，对不起啊，先不要背啦，没关系，算了算了算了，算了算了算了，这次算了，这次算了算了，
想你是快乐，快乐是偶尔的，很多时候很多事情，淡淡的想会开了，我还是脆弱的。没什么，也许是向日葵太美了，不小心又想起一切已经结束，黑夜悄悄的问等不等，只好轻轻说该走了，不见了阳光的向日葵，不开了不快乐。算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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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效果仔，哎，劲歌怎么这么难呢？啊？送什么游戏要等以后才知道。谢谢细的，你订阅的声音关了啦，糖糖糖也没有用，晚一点打游戏就会开了。谢谢围栏。旅行社应该是12点出发。谢谢海绵。透露一下是什么类型的吗？不可以。去学校的路很久没走，最近也换了新的工作，所有的追求是不是缺少了什么？想象着生活风平浪静，打开了窗户，突然想起你在的世界会不会很靠近水星。看鱼仔在遐想来想去，想来想去，我对你想来想去，想来想去，这几冬我的打拼甲认真，拢是因为你。花在风中摇来摇去，摇来摇去，我对你想来想去，想到半暝，希望我会更带你回来阮身边。如果我
多美好，不想要一个人承受。看戏呀，想来想去，想来想去，我对你想来想去，想来想去，我过去我会打拼甲认真，拢是因为你。对你想来想去，想到半暝，希望月光带你回来阮身边。他好像有改过、哦，是不是？怎么跟歌词？我需要你，需要你，需要你陪伴我，好想要你，想要你。想要你陪着我，现在压力给多一，我不知道他怎么写的，跟魔镜歌词网不一样。摇来摇去，我对你想来想去，想到半暝，希望袂咔咔咔咔咔！直接关掉，对啊，可恶啊，可恶啊！可以点个忧愁吗？好啊 ，YouTube。哎、欸，你们等我一下，我要跟我妈说我到台北。对，好。我需要你，需要你，需要你陪伴我。点错了，也不是这个。こんばんは、猫バカさん。如果困袂去，犹原搁想着你，亲像你伫我的身边。音量可以吗？情愿毋捌你，好人人的代志。一切渐渐的过去，想着当初时，你牵着我的手，讲永远袂放袂记，就是放袂记，爱乎你留伫阮的心，为你想起，为你伤害自己，若不是为着你。来予人看不起，来为你困不起，若不是因为你，我早就放你好去，因为
想着你，亲像你伫我的身边。今晚毋免你，好两人的代志，随一切渐渐的过去。想着当初时，你牵着我的手，讲永远袂放袂记，就是放袂记。奈无你留伫阮的心，为你想起，为你伤害自己。若不是为着你，我哪会这么有趣，来予人看袂起，来为你困袂起。是因为你，我早就放不下去。因为你不让我从小就冷落去。若不是为着你，我哪会这么有趣，来予人看不起，来为你困不起。若不是因为你，我早就放不下去。因为你不让我从小就冷。想不开，我爱着你。不知道我有没有问过你，你需要这首歌的调 keyboard 吗？你说卡拉吗？还是你要弹？很适合下夜晚风吗？谢谢无限蓝，因为录这首真的毫无负担。好哦，好啊。Mux， 夜的 like face cause face sub， das no， 谢谢谢谢西亚四三零，耳边风我没听过哎。你的喉咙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可以转换这么巨大？什么东西转换？转换什么？我又要做我会后悔的事情了，然后我又会想要删 VOD。等一下。
我没有调音，大家不要要求太多。啊！不用带，不用带，走开。夏夜里的晚风，吹拂着你在我怀中，你的秀发蓬松，缠绕着我随风摆动，月亮挂在星空，牵绊着你素心中，有你味道的风，就是我还在等待的爱，一个夏夜晚风的爱，一颗寂寞的心的爱，在等待的爱，不知道怎么搞的。啊的哈，最近老是做这个梦。啊啊啊！我一直看错，我要边看口白又要边念这个，好难吗？好难哦！重来，重来。不知道怎么搞的，最近老是做这个梦，可能是我痴情，或者是我太笨。拍照像乱了，总之梦很美，你也很美。只是我还在等。脸都红了，白痴啊！五百老师大概看到东西全弹错，三五 B 又低了，拜拜。找到了唱歌台开视讯的理由。关了，拜拜。下班回去就回来就有视讯唱歌台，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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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开一下了。怎么站你回来就露脸了？因为夏夜晚风，我讨厌这首歌。关。好热哦。这把琴是金蚂蚁的买，金蚂蚁买的吗？对啊，你怎么知道？赚到赚到！可是我好像每次弹，你们都听不太到吉他声音的样子，
是吗？因为我都在金蚂蚁挑琴啊。我是你的视讯好酷，怎么有盖子？新的有盖子。哇，看你台没这么爽过，干嘛、啊？小心我弹拥抱哦。我听是还好，是哦，可恶，想说没听不清楚才那个。练吉他练多久了？我没有认真在练，我吉他老师在聊天室，而且我还没有认真在练，我都乱弹。再来啊！不要。看到学生终于可以自弹自唱，还念口拍，我没有啊，我严格来说也不对吧？告老师，弹拥抱不就要极致歌王吗？不知道之后还会不会有极致歌王欸。格子爬了没？他有教，但我没练，而且是从来都不练。我只有他教的那一两天爬过格子而已，其他从来就没有玩过，没有爬过格子。不谈个接下来如何吗？谱在哪？哎呦，很久没弹嘞。Couple 四，他老是一个半月都没碰琴，很想杀人。不关我事啊，但是学生不争气是学生的事啊。能预测。谁喜欢又喜欢谁呢？而下一步决定的那一瞬转成怎样的天色？此就不会爱了，黑色我关上了灯，当自己是无情绪的毛衣，谁冷就给谁了。卷下非得等到自己也开始感觉累了，累了，却忘了出口是那扇门。谁能教我该如何变残忍？残忍，却是开始那刻说的还不够狠。哎。爱我的人，我总是舍不得，舍不得。爱我的人，我总是舍不得，舍不得。看他痛着怎么说出否认？我爱的人，我变得要不得，要不得。我爱的人，
谢谢吉姆大叔。右下角有猫咪？没有啊。谭谭，我换视讯了，你们有发现吗？你们有发现吗？我花了4000块买那个新视讯，他妈的，这发型和高木同学，我全素颜呢，我连眉毛都没有画，我今天已经进化到连眉毛都没有画了。谢谢ネコバカさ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而且我的椅子上面超多衣服被你们看到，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么棒的自弹自唱，再配上如此清晰的画面，更是妙不可言。谢谢。Farewell 0418。然后谢谢啊哈哈。蕾蕾的表情有点怪，他现在在后面洗澡。他只要一被我们碰就会洗澡，他好像嫌我们很脏。谢谢 Jackie TYK， 我好感动，不知道为什么 XX 为什么 XXXXXXD， 真的好喜欢呆妹，可是领养呆妹真的很乖，她是真的很乖哎。探探啊，你要不要下来？死而无憾的一天。谢谢，谢谢。探探啊，你真的会做成表？不要做啦，有什么好做的？是我的睡衣，上次出门前换。哎、欸。探探在上面，你们看得到吗？探探啊，探探啊，借我抱一下，借我抱一下。真好控制。谢谢福福利。
果然女生椅子上，我上次有数过啊，我这边有四件外套。你会去电玩展吗？26号。用欧付宝豆比较习惯，幸好有跟到台开勋。谢谢燕萌，欧付宝是最近才开好的，视讯好大，唉，差不多该关视讯了。谢谢丁丁说你好，公然吸猫，真的好爽哦。后面居然是厨房，可以玩到一般的拿吃。但我们家没有什么吃的东西，我们家只要100吃的，六探就会直接把它吃光，他控制不了他自己。蒸煮蛋。现在应该可以了吧？没有啊，没有啊。过球不用关，我唱歌的时候真的超丑、哦。哼，这组在唱歌不会卡到歪头吗？喂喂喂，聊天室好看。我跟你们讲，唱歌的时候，唉，让我来告诉你们。为什么我唱歌的时候不想开视讯吧？你知道我脸上都是毛。哎，我觉得我的表情一定很蠢。Everybody said that I'm a chicken chick, but I don't mind. I just want him to know that I like him.你爱咖啡，低调的感觉，偏爱手机的音乐，快得很另类。你很特别，每一个小细节，哎呀呀呀，如此的对味。我怕浪费情绪的。却讨厌自己像刺猬，小心的防备。我很反对为失恋掉眼泪，哎呀呀呀，宁愿一些。喜欢看你紧紧皱眉，叫我胆小无愧。你的表情大过于朋友的暧昧，寂寞的称谓，甜蜜的责备。独一无二，专属的特别，喜欢看你紧紧皱眉，叫我胆小无愧。我的心情就像和情人在斗嘴，奇怪的直觉，错误的定位，对你哎呀哎呀哎呀，我有点难去。我控制不了我的脸。我怕浪费情绪的错觉，讨厌自己像刺猬，小心的防备。我很反对为失恋掉眼泪，哎呀呀呀，宁愿一些。看看你紧紧皱眉，叫我胆小无愧。
表情大过于朋友的暧昧，寂寞的称谓，甜蜜的责备，有独一无二专属的特别。喜欢看你紧紧皱眉，叫我胆小无愧，我的心情就像和情人在斗嘴。奇怪的直觉，错误的定位，对你爱呀呀呀，我有点胆怯。喜欢看你紧紧皱眉，叫我胆小无愧，你的表情大过于朋友的暧昧，寂寞的称谓，甜蜜的责备，有独一无二专属的特别。喜欢看你紧紧皱眉，叫我胆小无愧，我的心情就像和情人在斗嘴。奇怪的直觉，错误的定位，对你爱呀呀呀，我有点胆怯。我在我的世界不能犯规，你在你的世界笑我无所谓。为什么叫喃喃见鸟？什么是喃喃见鸟？房中的警卫开视讯就在装啦。房中的警卫啊，是真也是假，不管风雨怎样伫吹，又永远阮甘清澈。房中叮咛的话，虽然只有一句话，互我温暖在心底，真需要用心交陪。梦中的情话，啊是真不是假？虽然人经遐尼短，爱你永远袂反悔。梦中叮咛的话，山盟海誓一句话，望你铭记在心底。我会用真心来告白，感谢你对我这坦白，让我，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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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感谢天的心转体会，予人有一摆相爱的机会。梦中的情话，啊是真不是假？虽然梦境遐尼短，爱你永远袂反悔。梦中叮咛的话，算无出一句话，望你谨记在心底，我会用真心来交陪。感谢你对我这坦白，让我有重新出发的机会。错乱的滋味也是过，
认真来认真体地，只要咱相爱过心美丽，就是缘分安排一切。感谢天的心转体会，予咱有一摆相爱的机会。感谢你对我这坦白，予我有重新出发的机会。只要相爱过心美丽，就算缘分安排一切。感谢天的心转体会，予咱有一摆相爱的机会。如果你下次还找我去，我帮你弹琴，我们来合唱这首。为什么要在这种歌订阅？为什么要在这种歌订阅？谢谢小小白。谢谢逍遥。犹豫了。莱格最近真的突破好多，让我也有了一点勇气。啾啾，就是人老了，脸皮就厚了，连眉毛都不画，连眉毛都不画了。会唱把你卖到动物园吗？超可爱好听的歌。不会，谁的歌？谢谢天狗。跟室友合唱，还没有时间。可是你有上底妆吧？没有欸。近一点应该可以看到我痘痘吧？偷看一下就看到你风惹，豆豆祝我成功，拜不？祝你不成功，恶心。你眉毛不错啊，你我这边的眉毛是逆着长的啊，还没有修眉毛，所以这边有眉毛，有没有看到？男生有没有看到？对，没有修眉毛。说个笑话，六可可。谢谢订阅，念了 ID 就没有，没有再继续讲。恶心。有差吗？看不懂。就是我这里有痘痘啊，我这里有痘痘啊，然后这里没有修眉毛啊，眉毛型还在啊。啊，然后我通常修眉毛都会。我画眉毛会把，蕾蕾，蕾蕾，通常我会把眉毛画多一，眉头画多一点，然后画稍微前面一点，到鼻影可以接的那个地方。我不知道这样你们听得懂不懂，蕾蕾。会把眉毛连起来吗？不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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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这里有个三角形，是女生画鼻影的地方，然后我会把眉头就是稍微画到这个地方，就延长一点点，就是从这里到这里画一点点，然后让鼻影在画的时候不会就是突然这里凹下去的感觉。三人是我第一个觉得声音跟着不不不不不不，大家都不是这样讲的，大家都不是这样讲的。我的眉毛都连起来，你是两斤哦、喔！谢谢状态，也是有很在意女生妆的男生的，是不是？哦哦，是哦，去把你的妹啦，滚开啦！而且我一直在摸脸，会不会大家看到很不舒服？以后会开化妆台吗？手好美。我有手毛，好像在跟你们，就是哎，
有考虑吗？不要。因为中场中会接吗？喂，太近了。Profis， 耶！哎呀，我有手麻了不起？不是啊，就是其实近看真的没有什么。你们看那个视讯，他妈的什么纹路都照不出来。你是某 YouTuber 吗？会有人会这样啊？要开化妆直播吗？不要，嘿。哎，他只是个视讯，他很贵，他要4000块，好贵哦。那是订婚戒指吗？当然不是啊，自己买的，尺寸不合，尺寸不合，你有看到它凸出来吗？很难用哎，这个299。暗示，没有暗示，没有暗示。会唱所以我听下来，所以我听下来，我只会唱这一句。有手毛炫富，哎。我不会唱，那我懂你意思了的歌。每天都叫我凶巴巴，滚就滚 ，QQ。你自己说要去把妹的好不好？拜拜拜拜拜拜啊！谢抖谢抖，拜拜拜拜。我暂时提醒哦，好，唱最后一首歌，嗯。能唱一首还是两首？反正唱到12点。我今天这样有唱满一个小时吗？八个晚安，一起飙高音，我有听，但我不会。黑魂旅行社我会开吗？可是它很占位，这东西很占位，我可以把它调小吗？现在看起来真的是有点太大了，好像一个自恋狂。我没有在骂人，我只是说我觉得我自己这样做的话很像自恋狂，哈哈。你调小记得把解析度调低，不然会锐化。会吗？现在会吗？它是不是镜头脏脏的啊？这视讯真的好广，真的。とても嬉しかったよ。他为什么唱歌了？啊，挡住了。都对你。Oh, yeah. 谢谢 Femto。哪个牌子的饲料？等一下我讲。看看看影片吧。とても嬉しかったよ。君が笑いかけてた。すべてを溶かす微笑み。
趁现在还有一分钟，赶快继续唱。在哪里啊？妈的！是说我可爱男朋友刚是不是有点歌啊？我忘记了，我是不是没唱啊？你点什么啊？我忘了。Mooks。
空に光る星の話ピカピカピピピふざけ合ってる朝が来て日が昇って小鳥叶いたらまた明日想点歌神样，我不会耶。谢谢 CLEO4151，谢谢 Neverland 626。
要开团了，等一下就要开团了。我找一下，我居然没存。这旅行社符合劳基法吗？没有薪水，不符合。哎呀，什么东西出错了？
just a heap of fun. 等着你我退一步不管，对我和我的的承诺一直都都留Just a heap of fun. 等着你我退一步不管，在你我心里你自然能够 Tell me what just a heap of fun. 等着你我退一步不管，你怎么付给光头肉，想着你都流淡。结束啦，唱完啦。前面这首歌歌名是什么？叫 Mugs。谢谢莫琪琪，唱歌结束了。原来台主不是软体，这个是软体。你没看到这座电脑输出吗？辛苦啦，波浪符好好听。谢谢谢谢 Miner， 谢谢。结束啦。等一下开黑暗灵魂阵，然后开你们想看有视讯还是没视讯？因为玩游戏我倒是无所谓。谢谢真嘻嘻。好，就这样吧。改个标题，修个曲。既然你是软体，那你可以让圈圈头头跑，是不行。别太难。要说不对，应该要用他们的软体。Tell me what just a heap of fun. So many what. 谢谢库兰尼尔。噔噔噔！哎呦，失败！噔噔噔！这样差不多吧。脸好红，因为做那个，因为那让我那令我有点难堪，好烦哦。我决定我要把视讯调到我脸红，再也再也看不清楚了呢。哇！有没有很悲情的音乐啊？
你是被抓是不是？好好玩哦，私讯。好黑白哦，脸到底是有多红啊？哎呦，明天要上节目，怎么办啊？好恐怖哦，好可怕哦。现在练习啊，练习什么？你说上节目？啊，好难调画面。好占位置哦，视讯。好，我改好了，字可以小一点，字要小一点哦。可是我觉得这样子很好看的说。睡觉晚安。视讯半透明跟游戏重叠有比较好吗？半透明放聊天室底下，放聊天室底下有比较好一点吗？把你就是报了名参加演讲比赛之类的东西，然后在比赛前一天思考自己干嘛这样子，不是？对，我每一次参加比赛都会后悔。其实应该看游戏界面再调，好哦。